啊，还不睡啊？不去，明天更就晚我睡不着。Later， 谁让你睡那么晚呢？谁让老母亲又比你早起呢？他们，你好像变老了，你拿我手机照一下吗？你拿我手机照一下，真的，你好像变老了。不知道就是看你自己现在是保养还是怎么样。对，你看你有多老，现在。怕有我吧？嫌你老。我知道一个办法，把你这个转移到我身上。不要，转移到爸爸身上。只能跟妈妈换。我没有，我好，由于你这么爱妈妈，重庆的医生在我脑子里给了我一套魔法。给他一套，我现在去试一下，好吧？我现在把魔法施在那个洗脸巾上，然后你闭眼，我盖在你的脸上，好不好？10点之前一定要睡好，否则下一次就会老的时候就会连牙齿都不见。抓紧他的。他是舒服了，老母亲的活儿才刚刚开始，赶紧把衣服洗了，在游乐场玩的脏死了，真得好好给他洗一洗衣服。家里有小朋友贴身衣物，总想着要多份安心。别看衣服洗完看着干净，洗衣机槽其实很容易藏污垢，尤其夏天闷热潮湿，胶圈夹层悄悄攒没味儿，细菌就这么留下来。我会定期用妙管家洗衣机清洁除菌液给洗衣机做个养护，操作还挺省事儿，不用提前浸泡，直接倒进去开机就可以。孔壁夹层这些刷不到的死角也能清洁到位，除菌还能根源去除异味，洗衣机干干净净，娃穿贴身衣服才安心。妙管家还参加过中国制造14.5成就展，含金量就不用多说了吧。清洁完很干净，还有一股淡淡的柠檬香。刚哥，超过10点了，你又要变老了，今天牙齿都会掉光的。不会，会呀，会呀。